记者李荣平桃园报道，慢速垒球在桃园市风气很盛，各企业、社区纷纷成立许多业余球队。桃园市慢速垒球委员会现有球队逾230队，约5000位队员。市府体育局推广棒垒球运动，与教育局签订土地委托管理契约，堪选为开辟且暂无设校需求的学校用地，于巴德、新屋、杨梅、观音新设四座棒垒球场，集中地区新设一座市立足球场，分别于去年五、六月及十一月底陆续办理剪彩启用，各球队乐得有新球场可以打球，却也控诉因新球场使用执照迟没下文，造成申请水电、赛事保险全卡关。对此，体育局30日表示，这4+1的新棒垒球场已于今年7月间陆续取得使用执照，为使各球场能有效利用及获得妥善的维护管理，四座属于区级的棒垒球场8月1日起将交予及在地区公所维护管理，而市立足球场也已交予大园区朝阴国小、桃园市体育会足球委员会管理。体育局并解释，这是市府第一次利用学校预定的来新设的简易球场，但辟建球员休息室、厕所等建物，当初建筑师规划设计之初，因为比照新建学校的规模设计，最后协调补强才符合规定。桃园市慢速垒球委员会主任委员郭云辉等人认为，市辖球队持续增加中，市府应该持续利用兼职公有土地增建更多的棒垒球场，否则许多球队排不到进场打球空档，还得远赴新竹湖口、红树林及新北林口、三鹰等球场打球。另外，球队干部也建议国营的中油桃园炼油厂现有的棒垒球场，基于敦新睦邻，应无偿提供给市民使用，不影响球队收取每天4000元的规费。此外，球队干部也说，今年7月中旬，一颗飞出青浦球场的红不让球，就击中行经中立区领航北路三段的轿车挡风玻璃，这全是因为近来有职业棒球退役的选手，以及从国小打到大学的科班学生加入球队，其打击威力、爆发力惊人。由于新设球场多临路，他们担心未来类似意外还会发生，建议体育局针对临路的球场围网都应该再加高阴影，让球员可以更安心挥棒。